来的特别出席，特别踊跃。我在台湾很多年，多半前面几年都在台南，很少来台北。那后来有一年来台北参加一个 conference， 就碰到一个年轻小伙子，长得英俊潇洒的。我说，哪里来了一个高中生哈？结果后来一谈之下，他是这个台湾维智体总经理。我说，哇，这么年轻，这么有为。再问他说，你哪个学校念什么系的？结果他把我吓得眼睛都掉下来。他居然念建筑的啊，然后也有念气管，然后在 Berkeley 在 Ann Arbor 都是非常棒的学校。我到现在还没有 figure out 到底那个洪基荣是不是他干爹，不是吗？可以跟你讲哈，因为我觉得这个就是真的可能是缘分还是怎么样，就他参加了一个 group， 那个 group 是刚好是洪教授，就 UCSF 非常有名洪教授。他是专门做 Lipson 这种 product development， 从他那个开发的这个技术出来，第一家公司可能你们还不知道，第一家就是智勤。那个时候呢，刚好 George 在他的公司里面协助智勤的成立。那么智勤的，你有没有拿到股票啊？哎呦，可惜了。那所以智勤这个公司也是非常成功的一个公司，也是一个很好的一个 model 啊 ，business model。那么可是。Contrary to that， 你们现在台湾维智体倒是走一个非常的自己开发、自己这个制造这个 IP 的一条路线，也是完全不同的。那么我是非常的惊讶，就是以一个建筑系的 background 的人，他可以在生技业里面呼风唤雨的哈。这个礼拜据说他要参加4、5个论坛，我都很怕他走错门了。今天很高兴你们都来参加，所以 George is yours 呢。喂 ，OK， 谢谢。因为现在那个去太多场，所以都一定要写一个 note， 不然等下子讲错 topic 就不好。谢谢马博士沈院士，还有黄总理，然后那个副座Ellen of course。其实我一加入生技，其实真的是一个偶然那马博士问到这个，其实我大学的时候，我进 Berkeley 的时候是进去的时候是 biochemistry， 因为每一个父母亲都希望他 become a doctor，right？ 那我的父母亲也希望我 become a doctor， 所以就是念 biochemistry。那因为我其实对于药其实完全不是那么懂，只知道说就是好像要当医生，然后会流血，然后所以就很害怕，所以就说这个就只好就是说 do something else。那我会进入建筑系和我加入这个公司其实很接近。那大家会觉得说那个接近的到底是在于哪里？我其实会去建筑系，其实是因为听了我一个老师他讲了一句话。那我想这一句话到我这一辈子还一直影响我很深刻。他说你希不希望设计一个建筑物，等你死的时候，人家还会记得那个建筑物是谁设计的？那我觉得那个其实影响我很深。我想我会加入 TLC 其实我跟洪博士认识也是因为因为他在讲妈祖庙的由来，我不是在讲Lipson，然后这样认识的。然后我想就是同一个理念为什么公司会叫台湾维智体？那维智体是技术嘛，然后台湾是他成长的地方，所以他希望可以从台湾然后走向全世界。那我们现在当然有150个人，然后包括旧金山有一个团队，然后日本，然后欧洲也有团队。那其实我大概今天大概 share 一下用大概5分钟的时间 share 一下，我大概可以把我在 TLC 还有在之前 TLC分成几个 period。那我相信各位在这个台湾在生技里面，其实大概多多少少也会经过这几个 period 那before 我加入 TLC， 其实我是在做投资的，但是全部都是 IT industry， 所以我做很多 fundraising， 然后其实学到了一个东西，就是说怎么样不要 mistake， 因为我看过很多 mistake， 所以当然自己在involve 在公司的时候，就希望就是说
这个希望不要犯同样的 mistake。所以那个大概给我很多很深刻的一个印象包括怎么样去 deal 这个 entrepreneur 和这个VC 的中间的这个 relationship， 因为是很重要的，因为每一个人 entrepreneur 都把 VC 当作好像是要来吃人肉然后吸血这样就对了。OK， 其实不是，我觉得其实是一个 balance， 因为其实它是需要一个 balance 的。那所以在前阵，我跟你说，大概在上市之前的时候，我加入公司的时候，大概只有3个人，就我们董事长，我们 R&D 的头。那因为第3个加入，所以就是 become 总经理。所以你要当总经理，其实也是很简单，只要时间是对的，那你就是总经理。OK， 好，其实整个阶段其实是 about survival。OK， 非常感谢，讲真的，其实对一个完全没有背景的人来到台湾，我非常感谢台北市给我很多的资源包括我们得过5次的奖台北生技奖。那拿台北市生技奖其实不是因为说要让他 become 有名或者怎么样，但是那时候真的是因为很想出去旅行，然后所以那台北市生技奖是唯一有资金的，所以我们每次就是生技奖完得奖的第2天，大家就开始把那个地图翻开就说 OK， 我们这一次要去哪里去旅行，然后那个有多少个人，然后这样出奖，所以大家每次要 apply 生技奖的时候，那个好像比做实验还要更来得激动。OK， 那当然包括其实因为这个产业其实它的资金是非常重要的不只来自于创投资金，还有包括像我们现在在南港2期的部分，它那时候我们也是算是第1家搬进来的，所以那时候有这种先租，然后后来用购买，用那时候，所以我就说，我好像又回来到我的老本行，我们的房地产好像也赚了大概好几千万在这上面。这 again 就是说这之前。所以在前阶段真的是 about survival， 所以我可以说我们大概是增资最多次的吧。我们每2年增资1次。那为什么2年增资1次？因为大部分我们比较美国的 training 就是说2年大概准备3年的资金所以那这样子有个比较好的部分就是说你在用资金的时候是可以比较 capital efficient 的，不会去乱花。OK， 所以说你大概设一定的 goal， 所以每2年增资。所以摆得上我要上市的时候，我已经增资6次了。OK， 那当然这时候你也透过资金，然后去 build 你的 pipeline， 然后 build 你的团队。OK， 但是大家其实好像就是那个这个好像是革命军一样，就是雄勇激放。OK， 那一直到上市完的时候我想我们又转型到另外一个 stage 转型到另外一个 stage 是希望说能不能把它 systemize。OK， 我认为一个公司要做大它一定要 systemize。你不管是要 systemize the process、systemize the development、systemize 这些东西，然后那这样才可以有 scale 的机会今天不管说是技术或者人才各方面它一定要 systemize。OK， 那所以我们大概就 go through 了这个systemize 的部分。那我们当然也希望就是说有一天的时候我们当然有一个5年的计划，希望5年完之后我们会到另外一个 transitional stage。那我想这个其实大家我想各位创业家或者各位投资者其实it's OK， 因为这个都会 go to 这样子的一个transition。那我觉得其实台湾其实讲真的是蛮好的一个环境其实可以有机会真的把一个小的公司慢慢做大，那就看你愿不愿意给你自己一个机会，然后让它可以继续成长下去。谢谢。谢谢给我这个讲。